北大为了规范校园，录入了每一只小猫咪的信息，还给每只小猫咪取了名字，把每只小猫咪都分为在校、毕业、休学或者去了猫星。里面还详细记录了性别、性格、特征还有关系网。比如一米是一只母猫，跟迷雾的关系很好，迷雾是难掩的交际花，和云雾的关系很好。云雾是只公猫，有个白围脖，和小黄鸭的关系不好，平时喜欢去找小黄鸭打架。跟晨晨生了4个孩子，现在跟迷雾的关系很好，但是经常会找哈娜散步。小黄鸭呢是只公猫，与杰西的关系很好，没事就去找云雾打架，还经常打不赢。哈娜是只母猫，跟鸡米花的关系很好，但是经常会和云雾散步。鸡米花呢是只公猫，经常会和哈娜一起吃饭，也经常会一起被揍。有一只胖橘曾经追求过一米，但是被一米拒绝了。校园里所有的猫都不太喜欢胖橘，胖橘会发出各种叫声，带出了猫叫。大哥是只公猫，是初中的小弟，追求大威被拒绝了，就总是去找鸡翅打架。大威是只母猫，大哥和鸡翅打架的时候就总是护着鸡翅，鸡翅呢很惨，总是被大哥教训。二姐是只母猫，跟朝露二姐夫关系非常好。第4呢，跟3姐和4哥是一窝的。